第654集，百花蜜。周围上千只异种蜜蜂环绕，但却奈何不了北风。这些异种蜜蜂如同幽灵一样，飞行起来毫无声音。嘶，一道金铁交击的声音从岩壁之后的蜂巢之中传来，声音尖锐，声音之大，甚至短暂压制了瀑布的水流声。十来只比寻常一种蜜蜂大上一圈的紫金色蜜蜂从出口钻了出来，冰冷的视线落在北风的身上。这十只蜜蜂每一只都有大拇指左右大小，小小的身体之中蕴含着恐怖的气血能量。理论上来说呀，生物的体型越少，储存的气血也就会越少，但现在明显被这种一种蜜蜂打破了。不过大拇指的躯体之中却容纳了一尊千年王的力量，堪称恐怖。不管是速度还是力量，都比普通的千年王还要强出一截。居然还有千年王境界的一种蜜蜂吗？北风有些惊讶，真是不可思议的生物，这么小的身躯却能够容纳一尊千年王的气血。不过还不够，要是数量破百，还能够给我带来一些麻烦，破千，我二话不说，转身就走。但仅仅只是十几只的一种蜜蜂还不够。北风露出笑容，伸手虚空一握，轰隆，恐怖的气息从北风的体内升起，以北风为中心，肉眼可见的涟漪向着四面八方吹拂，头顶上方的巨大瀑布也是一颤，像是出现了刹那间的凝固。至于那一些围绕在北风身边的百年境的一种蜜蜂更是不堪，直接被这一股强烈的气流吹拂出去，摔得七荤八素。一只由气血凝聚而成的血红色晶体一样的手掌凭空出现，向着十只千年王境界的一种蜜蜂镇压而去。嘶，这十几只蜜蜂啊并没有后退，直接刹那间加速，凭借着恐怖的肉身与速度，硬生生地撞在了这一只由气血凝结而成的手掌之上。气血手掌方圆一米大小，对比不过大拇指左右的一种蜜蜂，就像是扇苍蝇一般。叮叮叮，出乎北风的意料，自己气血凝结而成的手掌并没有一下子震退着十只蜜蜂，而是被这十只紫金色的蜜蜂硬生生地凿穿了。去世不止的一种蜜蜂以比子弹还快得多的速度向着北风冲来。开，北风有些错愕，但是也没有在意。在这十只一种蜜蜂冲到自己身前的时候，北风合并食指与中指点在了自己胸口那一片纹路上。只是一刹那，一个不过一米直径的黝黑空间通道浮现在北风的身前，恐怖的吸力从北风身前的这一空间通道中传来，而后直接不顾着十几只蜜蜂的挣扎，把这十只一种蜜蜂收入到胸口处诞生的那一片空间之中。收，想了想，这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直接把这四处飞舞的上千只蜜蜂啊全部收入到自己的体内，心神沉入到胸口处那一片空间之中。无数的一种蜜蜂如同摸不着头脑的苍蝇一样到处乱飞着，但是却始终只能够在这一片方圆数万米的区域活动。北风体内的这一片空间就像是一块飞地一样，悬浮在亘古不变的星空之中。这一块区域之外直接就是一片虚空，此时这一处方圆数万米的空间之中啊，还显得有些死寂，只有一块广阔的土地以及一处水池，水池中的一株金色的莲花正在微微地摇曳着。这一株莲花现在也只不过生出了两片莲叶，距离开花还差得远。水池的边上，一株神异的天地竹生长着，根须则是直接破开了空间，扎根进入高层次的空间，从其中汲取高品质的灵气支撑自己的生长。还有就是北风刚才收进来的这一群异种蜜蜂了。
北风原本打算只收取一些蜜蜂，不会破坏这些一种蜜蜂的蜂巢。但现在嘛，北风觉得在哪里酿蜜不是酿啊，既然自己也不明白自己体内这一处空间的用处，干脆也不浪费，直接种上灵药。没有了无数一种蜜蜂在边上干扰，北风的速度很快的就从岩壁上切出来一大块巨大的岩石，岩石直径超过了10米，其中完整的包裹着蜂巢以及蜂巢中的蜂后。从岩石的侧面切开了一道口子，取出了一个盛放蜂蜜的白玉坛子，刚一打开口子，一股花香就扑面而来，让人仿佛一下子置身于花的海洋一般。整整18块蜂蜜出现在北风的眼前，颜色各不相同，有如血一般的红色花蜜，也有幽蓝色如同蓝色妖姬的花蜜，但是更多的还是紫金色的花蜜。这蜂蜜灵气充沛无比，其中蕴含了大量的药力，可以媲美半圣药，而且不会有任何的副作用。一共有18块蜂蜜，我取走3块，剩下的就当做这群异种蜜蜂接下来的口粮了。蜂巢之内除了蜂后之外，还剩下一些没有孵化出来的蜂蛹，是以取蜜的过程很是顺利。这一蜂巢啊，出乎意料的大，直径达到了7米，酿造的蜂蜜一共有18块，每一块的直径都达到了方圆4米大小，是以仅仅只取走了3块蜂蜜，也装满了20个白玉坛子。这种白玉坛子的容量为5斤，也就是说仅仅3层蜂蜜就有100多斤重。当然这是没有经过过滤的蜂蜜，还连带着蜂皮一起。如果仅仅只是蜂蜜，那么恐怕只有30来斤。不过呢，仅仅是这一次的收获，恐怕就算是要价100极品灵石一坛的蜂蜜啊，也会有许多人抢着要。因为蜜蜂类的异种很少，可却能够酿造出来远远超越自身等级的蜂蜜。这些异种蜜蜂啊，都是以灵药的花粉为原料酿造出来的蜂蜜，甚至不乏圣药的花粉。而异种蜜蜂呢，就如同最高明的炼丹师一般，能够用数百上千种灵药的花粉药力完美的融合在一起。服用之后对于人类呢，没有任何的副作用，药力精纯温和，一旦出现基本上就是被抢购。北风满意的点了点头，把切下来的10块重新堵上。整块直径超过10米的岩石直接被北风收入到空间之中。在岩石收入到空间之后，原本在空间之中疯狂暴躁的上千只异种蜜蜂渐渐地安静下来，而后全部进入这一块岩石中的蜂巢之内。北风收好了19个白玉坛子，只留下一个坛子放在手中，回到了一旁的营地之中。方才那一股子百花的香味让北风那种恶心感一下子消退了许多。吕布，把方才击杀的那一头虎类妖兽的翅膀打理干净。北风懒洋洋地躺在草地上，头也不回地说道，手里却是不停抓起了一块带着蜂皮的蜂蜜就放入到嘴里。只是刚刚放入口中还来不及咬下，一滴滴的蜂蜜就已经在嘴里化开了，丝丝的芳香在口中缭绕，有些微甜。蜂蜜如同一匹上好的丝绸在口中滑动着，咔嚓一口咬下，蜂皮酥脆，每一口咬下都有大量的蜂蜜从蜂皮之中迸射出来，口舌生香。一瞬间北风像是沉浸入了这美味营造出来的幻境，一朵朵不同的灵药绽放着花朵，一只只蜜蜂蝴蝶在这些灵药之中飞舞，这种感觉让人感到了由衷的喜悦与轻松。不仅如此，蜂蜜在口中化开之后啊，一股股不同味道的灵药花的芳香开始苏醒，让人的精神一振。数百种不同灵药的花香演变出来无数种的香味，让人如痴如醉。而蜂蜜的口感也各不相同，可能上一滴蜂蜜的味道是槐花，下一滴却变成了紫荆黄。